伯母，求您了，不要带走唐家，求您了！别叫我伯母，勾引皇帝的骚狐狸！少天，你这种淫贱的女人，根本不配做堂姐的娘。她以后就养在我娘膝下。走，娘，走，唐姐，不要，唐姐，不要，唐姐，是娘对不起你，是娘没有。薛氏，若你还有点羞耻心，就该知道怎么做。如今我身居高位，不该有一个声名狼藉的正妻，这徽善长公主也不可能给你足行。上位。齐少天，你是如何爬上的高位？我又是如何声名狼藉的？我又是如何声名狼藉的？父亲，今日这么早就下衙了？佳佳，宫里来人了。张公公说，皇上看中了你，要你。要我？怎么会啊？他是天子，要什么样的美人没有？怎么会要我一个有妇之夫？张公公说，你跟皇上的心上人长得很像，我很像。是这张脸惹的祸，对吗？那我便毁了他。佳佳，不要！你若伤了你自己，我怎么办？少天，佳佳，生命难违，皇上要你，你便去吧。少天，佳佳，我只想你好好活着，我不怪你。我被迫委身皇帝，成了龙床上见不得光的禁臠。我的夫君戚少天却是连升4级，从此后官运亨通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顺天府经历戚少廷，才思敏达，勤慎奉公，为朕分忧，朕心甚慰，现擢升为太常寺丞。钦此！万岁万岁万万岁！我身居高位，是因为我才华横溢，跟你自甘下贱有何关系？若你识相，趁早一根白绫！不好了，这小霞就落水了！唐家，唐家！唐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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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唐家。唐家，爱人在天，秋云自处。不关我的事，是堂姐太顽皮了，我早让她离水池远点，非不听。
人各有命，这或许就是唐家的命数。再说了，有你这样淫贱的娘，唐家少不了受人非议。如今也算是解脱了。白云在天，初恋自主。下辈子娘一定护你周全。有缘，山川间织。齐少廷，我要你给唐姐陪葬！佳佳，若你伤到自己，我怎么办？我重生回了3年前。佳佳，生命难违，皇上要你，你便去吧。我只要你好好活着，我不怪你，我不怪你。京里最好的戏班子红角儿，怕也没有你这般演技。夫君，你是清贵的读书人，名声和脸面对你来说是最重要的。倘若你的妻子被皇上玷污，你还能活吗？不如你辞了官，我们逃离京城。率土之滨，莫非王土，怎么又能逃到哪里去呢？这齐家和徐家这么多条人命，都在天子的一念之间。撒谎！皇帝分明给过你2条路，是你选择了亲手把妻子送给皇帝，换取高位。这样啊，那我便去好好侍奉皇上。佳佳，你真的愿意？你不是说了吗？他是皇上，你身为一个读书人，身为我的夫君，都尚能接受，那我一个妇人又能如何？佳佳答应了，我应该开心的，可为何总觉得佳佳与以往有些不同了？佳佳，一会儿宫里会来人接你，眼下时辰尚早，不如……别烦我要沐浴，还要去换衣裳，今天晚上还得侍寝。佳佳，你是我的妻。是，你是我的夫。我不是都听从夫君的话，你还想要我怎样？哭哭啼啼，寻死觅活，你就不怕我得罪了皇上，不怕削气两家，人头落地？大爷、大奶奶，宫里来了一位公公。来了。一颗幸福或一封信，明白了情。这张脸既然能惹来祸事，自然也能换来些东西。这一世权势、宠爱、滔天的富贵，我全都要。薛主子，
这幅画你要仔细观摩下，看一看画上人的笑容。这就是皇上的心上人赵敬书。戚少廷就是意外得知了这位白月宫，竟和我极为相像，才故意在皇帝出宫时制造了一场偶遇，让皇帝看见我。像，太像了！这神韵，这笑容，简直和画上人一模一样。当然像，上辈子我学了整整3年，只是前世我无心注意，如今再看，这幅画的笔法和用色都很一般，甚至可以说是差劲。皇上怎么会找画技如此粗鄙的人，给他的心上人作画呢？皇上，皇上，你们都下去。是。抬起头来。皇上，你的光如露般浮沉，慌乱了谁的方寸？起来吧。你眼中似是有满天星辰，只此一眼一瞬，是将与我这一生，让火焰吞噬所有围困，不相依，不相问。皇上恕罪，臣妇脚麻了。批朕更衣。这是龙兴子母暗口，你不应该会写。这是龙兴子母暗口，你不应该会写的。前世的3年，熟能生巧，竟险些忘了，这是我第一次进宫。臣妇也不知道怎么起，是他自己打开的。哦，那你的手为何如此冰凉？臣妇手脚一贯冰凉。炉边人似月，皓瓦凝霜雪。朕听闻你小时候是在江南长大，是。你不怕朕吗？臣妇不怕，皇上乃万民之主，能侍奉皇上是臣妇的福分。朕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当真愿意？上一世我是怎么回答的？朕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当真愿意？愿意。百姓。臣妇愿意。指尖上心头写发烫，浮世凡尘，浮世前尘，写过一个，只是我想赋予我的结果。爱是寂寞，神奇的。原来不顾及名声脸面，
我怀着愧疚之心，只享受皇帝的身体，这感觉真的好。原来要这样，手才不冷吗？皇上，时辰不早了，你收拾一下，张公公一会儿过来接你。是。薛主子辛苦了，这皇上赏赐的内造的首饰，您自己戴或者赏人都可以。嫖资吗？前世可能有这一出，看来皇帝也跟我一样的享受。多谢张公公，慢走。佳佳，皇上啊，他没欺负你吧？怎么会？皇上是天下之主，能给予臣民的不过是些语录罢了。啊，对了，皇上安排你喝避子汤了吗？没有，兴许是皇上喜欢我，想让我给他生个孩子呢。什么？我反正你找不到皇帝求着，随便我怎么说，戳你的新屋子。哎呀，我有些乏了，先回去歇歇了。我的感觉没错，佳佳的确与以前不同，不但不哭不笑，竟然还说出这么厚颜无耻的话。娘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我的宝贝，娘的宝贝。阿娘，你怎么哭了？是不是堂姐儿不乖，惹阿娘生气了？堂姐儿，娘不是生气了，娘是太开心了。这一世，阿娘一定护你周全。大奶奶，大奶奶可在里面？大奶奶，问大奶奶好。您今早没给太太请安，太太怕您身子不舒坦，让老奴来瞧瞧，要不要请大夫？明着是体恤儿媳身体，传出去却是我不敬长辈，不请安也不报备。跟太太说，我身子确实不舒坦，往后等我好了，自会向她请安。往后我这身子是不会好了。这毽子怎么这么难踢啊？怎么会？娘，下次换个裤裆再试试。行，来，你来，加油！哎，堂姐，你跟我也差不多嘛。我再试试啊。太太，你看，大娘子这样，哪里像是身子不舒坦的呀？嫂子她一向老实听话，今日不知怎么，竟然不敬婆母了。别提了。薛氏，听说你病了，我专程请刘大夫过来，给我儿媳妇儿好好诊脉，诊仔细了。是。婆母，我自己的身子自己知道，不劳婆母费心。我自己的身子自己知道，不劳婆母费心。薛氏，你这是什么话？我叫刘大夫过来是关心你，你怎么不识好歹？嫂子，你不会是没病装病，故意不给婆母请安的吧？大眼朝可是以孝立国，你这样做可是不孝。我孝还是不孝？你们难道不知道吗？在我嫁进姬家之前，婆母已经缠绵病榻多年，是我四处寻找名医，变卖嫁妆，寻得良药，又衣不解带的守着婆母床前整整3年，这才换来的婆母今时今日站在这里质问我的孝义。老爷，况
况且我早上身子舒不舒坦，夫君最清楚，不是吗？他的意思是，夜里应付皇上累了，早上起不来床。少廷，薛氏真病了？是真的。明明脸色红润的紧，看着比平时还滋润呢。娘，以前我没功名的时候，小妹不也天天睡到日晒三竿？你怎么不让她早起请安？我如今不过是个七品经理，在这京城连个官都算不上，你少学点官家太太那些作为吧。哥，你怎么朝娘发那么大脾气？不知道的还以为谁给你戴绿帽子了。闭嘴！给我让开！吃错药了，今天。皇上答应过，会让我前程似锦，只要能身居高位，这一切都值得。皇上，歇一会儿吧。您是万民之主，要保重龙体呀。臣妇不怕，皇上乃万民之主，能伺候皇上是臣妇的福分。今晚传他入宫。上辈子隔了足足1个月，皇帝才第2次召我进宫，没想到这一世一天都等不到。看来皇帝也是10岁之位。皇上，吓着你了？尝遍了百草香，听遍了满目情长，看淡了宫阙辉煌，总有前世的我真是错过了太多。那你说，朕应该给戚少廷升个什么官？朕应该给戚少廷升个什么官呢？该来的终于来了。皇上，臣妇不愿夫君升官。为何？皇上可曾听过一首诗？忽见陌头杨柳色，悔教夫婿觅封侯。臣妇希望夫君能多一些时间陪臣妇和家人。臣妇觉得现在就很好，很幸福。皇上生气，为什么？皇上，臣妇是不是太自私了？只想着让夫君守着臣妇，没想着让夫君多多替皇上分忧。你收拾一下，就可以回去了。阴晴不定，难怪说伴君如伴虎。哎呀，夫君这是一夜没睡？这你不在，我怎么睡得着？那若是日后皇上隔3差5差我过去，夫君岂不是要夜夜等着我？若真是如此，我夜夜等你就是了。对了，皇上
有没有对我的官职说过什么？我就知道。哎呀，皇上年轻气盛，一见面就急哄哄的，哪来的功夫聊天啊？把我折腾到天快亮了，怕误了早朝，才让人把我送回来，我都快累死了。拿我换前程，这一世我要你赔了夫人又折兵。又是选妃，西北一族虎视眈眈，漕运弊端待除，这桩桩件件都是政务要事。而你这些大臣眼中却只看得到朕的后宫吗？陛下息怒，滚出去！皇上，您登基1年多了，后宫空置，连宫女都未曾碰过，大臣们自是担忧。要不然，奴在今晚接见薛主子进宫。距离上次事情已过去7日，皇上脾气一日比一日大，莫不是和薛主子闹别扭了？臣妇希望夫君能多一些时间陪臣妇和家人，臣妇觉得现在就很好，很幸福。那么平凡的男人，他竟视若珍宝，宁愿他不要高升，也要日日在家陪伴左右。不必了。什么味儿？怎么酸溜溜的？皇上，奴才听说上届科举2甲进士之中，那位戚少廷大人最是品行高洁，性喜竹子，家中还有小片竹园，甚是美观。皇上可要出宫去赏赏竹？品行高洁，朕看起来那么闲吗？朕乏了，起驾出宫。去看看竹园也不错。是。人之初，性本善，性相近，习相远。堂姐儿，你先去找奶娘，爹和娘有话要说。去吧，把书带上。夫君有什么话要同我说的吗？小佳，你已经带了堂姐儿好几天了，这连晚上睡觉都带着她。你还记不记得，我们是夫妻？这都多久没有亲热过了？她这些日子越发娇媚了。堂姐年纪还小，还不跟我一起睡，会做噩梦的。这娇媚是沾了皇帝的光吧？是宫里的锦衣玉食，龙涎香熏出来的。还是皇帝与他床死之间激情碰撞出来的？你干什么？你……皇上说过，他不想和别人共享女人，在他厌倦了我之前，你不许再动我分毫。什么？你是我的妻，是我8抬大轿娶回来的，他凭什么？就凭他是天子，是九五之尊，戚家和薛家所有人的性命都掌握在他的一念之间，圣命难违，这不是夫君亲口说的吗？这率土之滨，莫非王土？咱们又能逃到哪里去呢？这戚家和薛家这么多条人命，都在天子的一念之间。我是为了前程，才对家家说谎，甘心送出自己的女人。可凭什么那个九五之尊却出尔反尔，迟迟不下旨？他又凭什么如此霸道，夺走我的所有物，还不许我再碰他？你是我的！放开！你干什么？季少廷，你疯了！疯了！我是疯了！佳佳，你是我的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你给我回来！你是我的妻子，我凭什么滚开？我凭什么不能碰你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季少廷，我后悔了，佳佳！放开我！你是我的，你是我的！皇上驾到！陛下来此，真是令寒舍蓬荜生辉。前面就是少廷打理的竹院，
娘，皇上怎么会来咱们家？肯定是你哥得了皇上的青睐。是嫂子的声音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佳佳，你回来！佳佳，等繁华坠落，满天繁星闪烁。此刻，等繁华坠落，满天繁星闪烁。奔赴一场伤害的选择，若没错，要蜕变别退缩。佳佳，你回来！皇上怎么会在这儿？会诊七少廷，拜见皇上。朕本以为爱卿在家思虑国事，为君分忧，没曾想却关起门来欺辱发妻。为什么不敢？有没有事？臣妇参见皇上。转过去。走，去看看。发生什么事了？胆敢擅闯者，杀无赦！是。这世界最是冰冷无情，花红隐秘，花落难寻。谁在背后自取梦归期？唯恐雨寒无人应。今天有命，风尘未定，只怕要在苦境这是他弄伤的，把手伸出来。朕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还是不愿让他高升，宁愿他在家陪你吗？是。哪怕他如此对你，我猜的果然没错，男人都有占有欲。听我对戚少廷死心塌地，他只会更不悦，更不给戚少廷半分机会。皇上误会了，夫君性子温和，待我一贯温柔。今日之事只是一个意外。那看来是朕多此一举了。皇上，皇上，欺人了。在这儿，皇上若是不愿，那臣妇……什么声音？哪有什么声音？娘，你年纪大了，听错了吧？听错了？我怎么听着像薛氏的声音，还仿佛是在……倩柔，你说刚刚到底怎么回事？皇上都进去那么久，为何还不出来？还让侍卫拦着，不让咱们进去。肯定在和我哥谈事情呢。娘，皇上能来咱们家，肯定是器重我哥，要提拔我哥。既然如此，就不能让哥的名声毁了，所以才拦着人不让咱们进去。都怪嫂子，没事乱喊什么？
他是我哥的妻，就算我哥打他骂他，他也理应受着。等会儿皇上走了，我定找他算账。起驾！恭送皇上。儿啊，你怎么醉成这样？就算和皇上谈得开心，你也不用喝那么多呀。哥，你头怎么了呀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在皇帝身下承欢就可以，和我就装真贼猎女，到底谁才是你夫君？哥，你是个贱妇！你这个贱妇，不要脸！怎么，夫君该不会以为我进宫是去陪皇上玩过家家的吧？你，嘘，隔墙有耳。我想夫君应该也不想这件事情闹得人尽皆知吧。儿子，这是干什么呀？哥，嫂子，你做什么了？把我哥气成这样！少廷刚得了皇上器重，你就惹他生气，真是成事不足败事有余。娘，你看嫂子的态度，这次要好好教训她。真是给你惯得无法无天了，惹夫君生气还不敬婆母，看我不打死你！今天我就教教你什么是孝道。哎呦，娘，你还敢还手？杨嬷嬷，给我按住他！是，我看谁敢！圣旨到！娘，一定是皇上封赏我哥的圣旨。哎呀呀，快去接旨！不知道皇上要给少廷升个什么官儿？快走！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朕为治天下，以礼教为先，保风化，以孝行为重。兹有薛氏，夫职虽卑，妻行可嘉。婆母久染陈疴，群医束手。薛氏侍奉汤药，衣不解带，历3载如一日。潜心感天动地，终使婆母陈疴得愈。这怎么听着仅不循像是常制，给薛氏的圣旨？不平夫贵，破格册封薛氏为夷人，赐以诰命，布告天下，以彰孝德。钦此。薛氏接旨，叩谢皇恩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恭喜夷人，贺喜夷人！这是您的诰命文书与命妇官服，这里还有皇上的赏赐。谢公公，这些都是赏给薛氏的。公公，皇上不是应该给我儿少廷加官进爵吗？他是不是下错旨了？住口！皇上的旨意岂容尔等随意猜测啊？我不就是给我世袭了3年，竟然还给他封了个诰命，他薛氏配吗？婆母，看来我的孝道连皇上都认可，就不劳烦您教我。你看我不打死你！今天我就教教你什么是孝道。公公，请随我来。是。瞧把他得意的，这个夷人是极品啊，是诰命里最低等的，但是也有5品呢。5品？薛氏的官岂不是比少廷还大？我以后打他骂他都不行了。别说是你，就是我哥动他一下，那也叫以下犯上。什么？少廷啊，
是真的吗？皇上，您的封赏和圣旨都送到了。他高兴吗？回皇上，薛夷人还挺高兴的。只是挺高兴的。那当然不止。薛夷人先是惊讶的合不拢嘴，听到了皇上的圣旨，赶忙磕头谢恩，感恩戴德，涕泗横流啊！你是说他哭了？那是高兴的哭了。皇上，薛夷人这是喜极而泣，感恩圣恩浩大，又看到了皇上您封赏他的金银珠宝，更是喜上眉梢，似一朵花儿一样。干得不错，赏。谢主隆恩。大奶奶，皇帝的赏赐都收到您的司库里了，奴婢已经整理在册，这是钥匙。有了诰命，这府里谁都不能再动我分毫，就算戚少廷也不行。但毕竟我俩是名正言顺的夫妻，他若再对我起心思，得想个办法一劳永逸。佳佳，出去！那日是我不对，我知道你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我，可是我太爱你了。那天又喝多了酒，所以才会胡言乱语。出去！佳佳，大爷，您着实伤了大奶奶的心，再给大奶奶几日时间吧。大奶奶，大爷这次应该是当真悔过了。您这几天吃的菜都是大爷亲手做的呢。这一道当归羊肉汤，大爷天不亮就起来熬了。你说这一桌子菜都是他亲手做的？这几道菜里面都含有少量的碧紫散，还有红花水蛭这些药物，房事过后服用会断女子的运气。这几道菜里面都含有少量的碧紫散，还有红花水蛭这些药物，房事过后服用会断女子的运气。难怪我上一世和江玄欢好3年，却从未有过身孕，且每逢月事都腹痛如刀绞，痛到恨不得自我了断。大奶奶，您想哭就哭吧，大爷的心也太狠了。大夫说，若是咱们再晚发现一阵，您这辈子都不能有孕了。傻丫头，别哭了。我们要做的事是让害我们的人哭才对。这件事情你就当做不知道，千万不要让别人看出来破绽。是，奴婢听大奶奶的。大爷，大奶奶让奴婢送被子过来。夫人还说了什么？别的没说什么了，不过依奴婢看，大奶奶还是关心您的，既怕您夜宿书房冻出风寒，又怕您熬夜伤身，让厨房熬了参汤给您呢。佳佳爱我至深，为生皇帝也是迫不得已。他越生气生心，越说明在乎我。行了，你先下去吧。皇上破格封他诰命，显然是迷恋上了他的身子。等他消气了，让他在床上哄诱皇上，给我擢升几品。若是男子误服了女子的碧紫散，会如何？碧紫散多有寒凝破血之特性，男人服用之后会手伤肾经，刺损元气，初期会精神萎靡，四肢乏力，久则不举，耗损精元，更有甚者，难有子嗣传承。慢点些，别着急，落笔要稳一点。大奶奶，
大爷这几日都精神不好，今日连官署点卯都迟到了，怪小厮没喊他起床，发了好大的脾气。药效起作用了。啊，还有张公公来了，在外面等着呢。现在？嗯。这还是皇上第一次在白天召我。薛主子，皇上今天心情不好，请您来陪他说说话，解解闷儿，奴才就不进去了。我和皇上说话，前世伺候了皇上3年，不是在宫里的床上，就是在外面的床上，何曾正经说过话？是。臣妇见过皇上。你会泡茶吗？会。茶芽如金，香如兰。陛下今天喝的是江南的明前龙井，此茶必须得在清明之前采摘，再以烧冷的沸水冲泡，其滋味最为清新香甜。为何必须在清明之前采摘啊？明前的龙井是茶树经过1冬天的休眠之后吐出的第一口精华，滋味最为鲜嫩。不过当地还有一种说法，说是很久很久以前，茶山底下住着一对母子，母亲最爱喝的便是明前的龙井，所以每年清明之前，儿子都会上山采摘最鲜嫩的芽尖，替母亲泡一杯春茶。后来呢？后来啊，母亲老了，走了，儿子呢，便将母亲埋在了能看见茶园的茶山上。没想到第2年，这茶园里的茶叶竟比往年更为鲜嫩香甜。那是他母亲的祝福。是啊，当地人都说是母亲的魂魄住进了茶树里。皇上，请用茶。的确清香甘甜。皇上，干爹，这皇上心情不好，怎么会找薛姨人来伴驾呀？皇上的事儿是干爹我能左右的。我这不是好奇吗？皇上和薛姨人在，别嚷嚷。龙吐水呢，少一惊一乍。龙吐水？谁说朕要与你做这种事了？什么？陪朕下下棋吧。下棋？明明箭在弦上，却生生停下了，还真是叫我来陪着解闷儿呢。皇上，
夜深了，该回宫了。让甘松送你回去。嗯，薛主子，请吧。居然真的就这么下了一天的棋，那臣妇便先告退了。皇上，往年太妃娘娘的忌日，您总是伤心烦闷，独自出宫发呆一整天。可今日，薛主子陪着您，奴才瞧着高兴多了。后来啊，母亲老了，走了，儿子呢，便将母亲埋在了能看见茶园的茶山上。没想到第2年，这茶园里的茶叶竟比往年更为鲜嫩香甜。那是他母亲的祝福。是啊，当地人都说是母亲的魂魄住进了茶树里。我相信母妃在天之灵，也不希望看到她的儿子为她伤怀吧。回宫吧。哎，这……大奶奶，大奶奶，大奶奶，您可算回来了！小小姐烧了1天了。什么？我不吃药。哎呀，我不喝药。一定要你怎么这么不乖？不喝药，这病怎么会好呢？我不要就是啊，哭什么哭？烦死了！给我喝！给我喝！你个死丫头，你咬我！姑姑，对不起，糖儿不想喝药。你还哭？药都被你打翻了！你这个坏种！你敢！嫂子，我只是着急了。孩子不吃药，这病人……嫂子，我志柔，薛氏，堂姐儿是我的命，你再敢动她一根手指，我就剁了你的手！滚！你，走吧。堂姐儿，不怕，娘来了。娘，糖儿不想喝药，药好苦，糖儿不是坏孩子。娘知道，娘都知道，我们堂姐儿最乖最勇敢了，对不对？娘陪你一起吃药。啊，娘也喝吗？娘也喝，喝完之后我们一起吃蜜饯。药在炉子上温着，奴婢这就再去盛2碗来。堂姐儿最乖了，没事没事。小小姐喝了药一直吐，还高烧一直不退，这样下去该怎么办呀？堂姐儿，你坚持住，等娘回来，娘进宫去给你求太医。什么人？皇宫大内闲杂人等不得入内。我是五品宜人薛家言，这是我的诰命文书，我要求见皇上。宜人请稍后，现在是早朝期间，等早朝结束之后，自然会有人将你的求见呈给皇上。见与不见，自有皇上裁夺。那张公公呢？劳烦帮我通传张洪榜张公公。张公公跟随在皇上身边，早朝期间不得打扰。两位大哥，求求你们通融一下，能把消息传给甘松小公公也行啊。你再等会儿吧，再有2个时辰，这早朝也就该结束了。2个时辰，堂姐儿怎么能撑得了2个时辰？我女儿危在旦夕，一刻也等不了。我要见皇上，让我进去，让我进去！再敢强闯进宫，杀无赦！薛主子，甘公公，我女儿病重，我来求一位太医。奴才确实没有，
调动太医的权力。但奴才可以带您去早朝。走。甘公公，这样怕不合公规吧？滚开！出了事儿，我一人承担。陛下，今年春狩定于下月初3，为期7日。随行大臣进军共计5000余人。此事重在君臣同乐，一切从简，切勿铺张。是。陛下，春狩期间，陛下，陛下，发生什么情况？这可是早上好啊，这皇上的事不清楚。三成，恭送陛下。这还是陛下登基以来第一次提前散朝啊！这也不知发生了什么，竟让陛下如此匆忙。太医请了吗？奴才自作主张，已经第一时间传唤了太医去欺负。薛主子淋了雨，状态不太好啊。奴才让他在偏殿休息了。爷爷，陛下，谢谢。爷爷，爷爷，堂姐，堂姐，堂姐，下辈子娘一定护你周全。对不起，俺娘又让你生病了，对不起。堂姐，不怪你，孩子生病只是个意外，堂姐儿已经没事了。一剪花须梦，梦外谁叹息？他弹起那曲，只一段旖旎。一影浮生尽，梦中谁自己？皇上，堂姐儿她没事儿，太医已经看过了，倒是你睡了1天1夜。皇上，多谢您。您的手怎么了？手麻了，没事儿，你收拾一下就回去吧。好了，薛医人不必相送，萧小姐病情恢复的差不多了，再只需吃上几味药，调整几日便可痊愈。多谢郑太医。这块玉牌，请薛医人定要收好。皇上吩咐过，日后若有事情，让人手持此玉牌到太医院即可。多谢。既是如此，那我就告辞了。太好了，大奶奶，有了这枚玉牌，您就再也不用在宫门前领女受罪，求医无门了。没想到皇上对您这么好。陛下，谢谢。爷爷，爷爷，少胡思乱想，胡说八道。不过这次堂姐儿究竟是因为什么生的病？还不是因为二姑娘。她议亲之事在即，太太这些日子便不允许她出府，二姑娘便拿小小姐当借口，说带小小姐出去看杂耍。可她出门只顾了自己玩，小小姐便落了水。她还一个劲儿管小小姐调皮。嫂子，这个月的月例什么时候发？我手里都没银子用了。府中掌家的是婆母，以后你的月例都去问婆母要。什么？府中的花销，我一直都是你拿嫁妆贴补的吗？二姑娘慎言，您议亲之事在即，全府上下用儿媳的嫁妆，可不是什么好名声。
嫂嫂，你娘家这么有钱，又有皇上的封赏，哪里就差我这点阅历了？皇上的封赏是御赐之物，不可轻动。至于我娘家有钱，与你又有何关系？你不给就不给，等我哥忙完这几日公务，连同你上次打我巴掌的事，我看你怎么向他交代。哼！新仇旧恨，这次我们一起算。难看死了，都是些老款式，我带出去肯定要被人笑话。薛氏那个坏女人，明明以前好拿捏的紧，这阵子也不知道是怎么了。小姐，您这几日别再出府玩了，周家马上要来京城议亲了。听说周家公子才高八斗，为人正派，只怕不喜你大手大脚。奴婢知道错了，一个穷酸书生也配娶我？哼，都怪我祖父，死就死了，偏要跟一家子穷鬼结什么娃娃亲。你一会儿偷偷出去，把这个香包送到云阳伯府，给他们小公子喂养，注意别被发现了。是。你胆子真大，都议亲了还敢约我出来？我成亲了都敢，你信不信？小姐，二姑娘居然真敢跟人乌梅苟合。戚倩蓉贪玩又虚荣，我断了她的阅历，她自然会想办法弄银子。你还有没有一丝廉耻之心？你算什么东西？上一世，戚倩蓉虽嫁给了周家书生，却嫌书生贫困，婚后作威作福，甚至和魏阳珠胎暗结。那时的戚少廷已位列3品，身后又有徽善长公主做靠山。戚倩蓉被周家发现后，不止不怕，还耀武扬威地宣称，婚前就被魏阳破了身，逼迫周家写下和离书，如愿进了云阳伯府，成了魏阳的平妻。这一世，戚少廷区区7品精英，我看你是个什么下场？周家人来了，周家人来了。咱们这刚一进城就被塞了这张纸，都不知道要干什么，可别耽误了去戚家议亲。我可是背着周家人和你偷亲的，你就没有点表示？想要什么表示？我没银子花了，你给我几百两。要这么多？我嫂子那个坏女人，忽然不给我月例了。你可是堂堂伯府小公子，不会连这几百两都不舍得吧？我命都给你。戚倩蓉，红杏出墙，乌梅苟合，真是不要脸呐！你们这对奸夫淫妇！就是啊，怎么这样？瞧瞧，你看你做的好事！你知道今天官署的人都怎么说我的吗？家风不正，纲纪不修，娇媚无方，我的脸都被你丢尽了。哥，你救救我吧，哥！我如今名声扫地，周家要退婚，还有人要抓我进猪笼，我以后怎么嫁人啊？哥，少婷，你快想想办法吧。佳言啊，你也想想办法，你可是5品命妇，一定能救你妹妹的。事到如今，我看不如让倩蓉
去云阳伯府。人家可是高高在上的伯爷，能娶倩容吗？伯母，你在想什么呢？以夫君如今的品阶，就算倩容清清白白又知书达理，那也是够不上云阳侯的门楣的。更何况现在呢？那你什么意思？做妾。什么？做妾？那岂不是连下人都不如？还有低三下四、伏低作小，还要伺候主母被人立规矩。那只是暂时的。你先进伯府做妾，多少能帮衬少廷些。等你哥升了官，自然能反过来反哺你。到时候让伯府给你抬个贵妾，甚至平妻，也不是没有可能。元阳伯府后院几10个女人，个个不是善茬，想活着等到你哥升官，下辈子。佳佳，谢谢你，一心为我和倩容筹谋，妻贤如你，实是我此生之幸。慢点儿。周公子，距离秋闱还有3个月，这袋银子足够你在京城租赁一间宅院，准备考试了。姑娘，你是谁？上一世周子舒因家贫，错过了本届秋闱，待到3年后复考，又被早已身居高位的戚少廷打压，落得个名落孙山的结局。这一世没了戚家人害你，我期待着你一飞冲天。薛主子，您总算回来了。张公公，皇上不是去西山春猎了吗？哎呦，来不及说了，快跟咱家走吧，皇上在西山营地等着您呢。快走吧。哦。等一下，张公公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你现在可以跟我说了。哎呀，皇上被人下了媚药，难受得很。之所以请你来解毒。什么？春寿队伍里那么多宫女，找谁解毒不行，偏要把我从京城接过来？是谁敢给皇上下药？应当是太后娘娘的侄女李瑶县主，今天也就她给皇上送了一碗参汤，当着太后娘娘的面，皇上喝了一口。本县主要求见皇上。是他，你们胆敢拦我？瑶儿，怎么发这么大脾气？谁惹你生气了？告诉姐姐，我打断他的狗腿。惠善姐姐，你来的正好，我要求见皇上。这2个狗奴才拦着我不让进。哦，真是好大的胆子！戚少廷，如今我身居高位，不该有一个声名狼藉的正妻，这徽善长公主也不可能给你做小。上位吧。长公主，下官先行告退。戚大人，今晚本宫会在帐中设宴，不知可否赏脸？公主垂青设宴，下官怎敢推辞？少廷定不负公主美意。春寿只允许4品以上官员随行，戚少廷怎么在这里？还排在徽善长公主的身边。明明上一世他是在2年后才认识徽善长公主。等不及了，随我进去吧。进去吧。你们，大公主吉祥，姚姑娘吉祥。皇上，
皇上，不在了。妍妍，妍妍，皇上，放肆！你们如此阻拦，难道皇上有军机大事不成？吵吵闹闹的像个什么样子？参见太后。母后，姑母，你可算是来了，还不都是这些狗东西拦着我，不让我见皇上，就连徽善姐姐的话，他们都敢不听。你们一个个的，好大的胆子！太后娘娘，皇上中午喝了些酒，有些不舒服，便歇下了。皇帝龙体何等重要，哀家这就进去看看。皇上喝了太医熬的解酒汤，吩咐奴才，任何人也不许打扰他休息。混账！你就让皇上一个人在帐内休息，万一有个三长两短，你们谁担待得起？还是说，皇帝不是一个人在帐内？哼，皇帝自登基1年有余，群臣纷纷上奏选妃，皇帝却屡屡不应，甚至连宫中的宫女也未曾临幸过一个，莫不是被哪些个狐妹子给勾了魂儿去了？哼，若是好的，那进宫又有何不可？我倒要看看这帐内究竟是谁！长公主殿下不可呀！滚开！哎呀！别进去啊！拦住呀！你这废物！皇帝，若是好的，那进宫又有何不可？我倒要看看这帐内究竟是谁！长公主殿下不可呀！滚开！哎呀！别进去啊！拦住呀！你这废物！怎么只有皇上一个人？不然呢？还应该有谁呀？皇帝，姚儿的意思是说，皇帝金尊玉贵，乃是95之躯，这身子边儿怎么连个伺候的奴才都没有啊？朕自幼在冷宫中长大，那个时候又有何人伺候？母后若无其他事，便请回吧。朕饮了酒，头疼欲裂，想一个人独处一会儿。既如此，那哀家就不扰皇帝清静了。他今日似乎有些着急，想要赶我们出来。还有啊，皇帝，哀家还真没有女生，看来是我们多疑了。母后又有何事？哎，哀家心里惦记皇帝，待皇帝身子骨好些了，一定派人给哀家传个信儿。慢走。出来吧。许你一生一世一切一世的年华，为你不用理智，心乱也犯傻。
与你遇上一念，一心一愿，一刹那，不作答，不作罢。本宫从未想到，这小小的顺天府中，竟然有少廷这般才华横溢的俊美男子。来，本宫敬少廷一杯。徽善长公主虽不如佳佳美貌柔顺，还颇为跋扈，但她毕竟是皇室宗亲，与我的仕途必有裨益啊！靖公主。公主，我有些醉了。这天下的男人竟是些猴急的色鬼，没想到少廷竟是这般温柔的君子，抱着本宫温存了一夜，却不急着圆房。公主身份尊贵，少廷怎敢轻薄亵渎，只想好生珍重。我怎会如此？上一世，我被惧怕和仇恨蒙住了眼睛，竟是从没发现皇帝是这般俊美。还想继续吗？啊，不要了，不要了。既然你不愿去狩猎，那你就在这帐中好好休息吧。到时候朕给你猎一头鹿回来，鹿皮用来当垫子，鹿肉晚上给你烤了吃。嗯，走了。不行，不能猎鹿。皇上已经出去了。回主子，皇上带着诸位大臣已入了西山狩猎。那太后娘娘呢？太后娘娘、徽善长公主以及众命妇们也随行在侧。应该就是在这一天，上一世皇上在春狩中误猎了一头象征祥瑞的白鹿，太后当场发难，指责天子失德，圣山祥瑞必遭天谴。之后入了冬，恰逢大疫，遭遇10年难遇的严寒，百官齐齐上书，逼迫皇帝下罪解诏，皇帝大失民心。中了，皇上！皇上好剑法呀！又中了，好，神了，神了！哦，鹿，皇上，那里有一头鹿。这白鹿，那可是祥瑞之兆啊！追，撤！
皇上，应该是追岔了路，地上连血迹都没有。这可怎么办？天降吉兆，却被咱们给猎杀了。这祥瑞惨死，只怕天降责怒，有碍国运呐！传我的令，封锁西山，一定要找到受伤的祥瑞。是。别怕，我带了药，你很快就能好起来。也不知那祥瑞找到没有？哎呀，祥瑞如今已受重伤，若是不能及时找到医治，只怕会失血过多而死。这只怕于国运不利呀。当然于国运不利。姑母，皇上他喝了禅情茶，宁愿在帐中泡冷水也不要我伺候，他就这么讨厌我吗？这与你无关。他自从登基以来，何曾碰过任何一个女子？依本宫看，他就是在防着我们，防着母后。哼，看来是本宫小瞧了他，看走了眼。本宫膝下无子，本想着在冷宫找个不受宠爱的福祉，会是一个听话顺从、任哀家摆布的忠犬。没想到他竟然是头狼崽子。如今1年过去，他手段愈发强硬，整顿朝纲，收拢军权，早已不是当初任由哀家拿捏在手掌心中任意摆布的傀儡了。皇帝，哀家闻听此噩耗，便第一时间赶回军营，听说是皇帝您亲手射杀了祥瑞，可有此事？的确是朕射中的，朕责无旁贷。但祥瑞现在还没有找到，断言他已被射杀，是否言之尚早啊？那祥瑞身中一箭逃跑，只怕是早就死在哪个山洞里了。就算找到，也只怕是找到尸体吧。哎呀，说的确实啊！轻慢天诏，以利刃伤灵兽，这分明是皇帝您失德呀！若是上苍因此动怒，降下天罚，会社稷，灾苍生，皇帝你便是失德于天，失信于民，失政于社稷呀！哦，若真是这样，母后又当如何做呀？唉，哀家也不想看到是这样的结果。罢了，一切只能等寻到祥瑞之后再说了。这皇上没有找到祥瑞的踪迹，陛下恕罪，奴才也未能找到。真死了，这可怎么办啊？皇帝，看来祥瑞是必死无。祥瑞在此。看来祥瑞是必死无。祥瑞在此。他是谁？佳佳，怎么是他？他难道是来找我的？他是他。这，哎呦，真是，真的是白鹿！列祖列宗保佑啊！祥瑞还活着！真是祥瑞，是这位姑娘救了祥瑞呀！太好了，就是祥瑞，国运还在呀！哎呀，真是太好了，这次可有救了！佳佳竟然救了祥瑞，这可是天大的功劳。你是何人？臣妇乃五品仪人薛家言，拜见皇上。拜见太后娘娘，拜见长公主殿下。平身。是你救了祥瑞白鹿？是，也不是。卖什么关子？是就是，不是就不是。臣妇说是也不是，是因为祥瑞身上的伤口确实是臣妇包扎的，但是臣妇遇见祥瑞之时，祥瑞正往营地的方向前来，已然相距不远，想必没有臣妇多此一举，祥瑞在营中也能得到妥善治疗。哦，你是说他是自行向营地而来？臣妇遇见白鹿之时，知道这是天降灵兽，便轻身询问，
可是往营地来寻陛下，没想到死祥瑞竟似通人性，向臣父点了点头。哦，原来如此，这祥瑞竟然是主动来找陛下的。臣父斗胆猜测，定是陛下圣德昭昭，仁政广施，恩泽万民，得动天下，方能感召祥瑞主动前来觐见。陛下圣明，万岁万岁万万岁！陛下圣明，万岁万岁万万岁！万岁万岁万万岁！陛下圣明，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平身吧。佳佳肯定是来找我的，她那么爱我，一心为我筹谋，她一定会把这功劳让给我。薛氏治疗祥瑞有功，赏。等等，皇姐有何异议啊？这薛氏自称5品仪人，可春寿只允许4品以上的官员随同。此人来路不明，行动可疑，以本宫看，该将他打入天牢，严加拷问。皇姐，你……陛下，臣父是来西山寻夫君的。你来寻夫，为何带着伤药？家中婆母身子不适，臣父便在城中替婆母抓了药，再去顺天府寻夫君回家。不曾想顺天府的人竟说夫君来了西山春寿。哼，一派胡言！顺天府4品以上的官员夫人，本宫都认得。你倒是说说看，你夫君是谁啊？臣父的夫君是顺天府经历戚少廷。哦，这……你说你夫君是谁？顺天府经历戚少廷。夫君还不出来证明我的身份吗？这个贱妇竟是少廷的妻，不但坏了母后的事，还捷足先登，占了少廷正妻之位，难怪如此面目可憎。皇上，公主殿下，薛氏的确是微臣的妻子，臣常教内子当心存仁善。今日内子救下祥瑞，臣心中甚慰，一时欣喜之下，未能及时禀明身份。我这样说，佳佳应当明白我的意思，主动为我请功。佳佳，戚少廷，朕若没有记错的话，你只不过是一个小小的7品经历。春寿的规矩，4品以下都不可以随行。究竟是谁带你来的？皇姐，是我带他来的。明知故犯，罚俸1年，罚抄宫规100遍。你可认罪了？遵旨。至于戚少廷，因薛氏救祥瑞有功，死罪可免。微臣谢主隆恩。薛氏，上前听风。是。薛氏护佑祥瑞，施以救治，机敏仁善，一解朕心头之虑，护国之气宇。朕特封你为3品书人，赏黄金100两，绸缎1000匹，良田100亩，以此嘉奖。臣父薛家言，谢陛下隆恩。都慢着点啊，抬仔细了，这些都是珍贵的云锦，莫要刮了碰了。少廷，这些都是宫里赏赐的，你升官了。婆母，这些是皇上赏给我的，可没有夫君的份。赏你的？不仅赏赐，陛下还刚封了我3品诰命。什么？你又升3品了？这，没想到你运气这么好，竟然能碰上受伤的祥瑞，真是走了狗屎运。佳佳，在西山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向皇上为我请功？难道你根本不想我升官进爵？你根本不想我升官进爵？什么？怎么会呢？你又不是没看见，昨日长公主一直在刁难我，我又不知道你是被长公主带去的，生怕多说多错，连累了你。真是如此？
我能为你做到什么地步，你不是最清楚了吗？是啊，家家都肯为我去伺候皇帝，我这么想的确实不该。可是你身上为什么会有伤药？你不是说我娘身体不适，你去买药？娘这身体不是好好的吗？我哪有身子不适啊？此玉牌，薛一人定要收好。皇上吩咐过，日后若有事情，让人执此玉牌到太医院即可。夫人，可是哪里不适？我要纱布、金疮药、一些补气血的丹药，还要一支上好的人参。这……夫人稍等，下官这就去准备。别怕，我带了药，你很快就能好起来。夫君你也知道的，婆母虽然病好了，但是身子仍是虚弱，每个月需要一支人参进补。我昨日正好去药店为婆母买人参，便顺手买了一些其他的药品，哪想到就这么救了祥瑞呢？原来是这样，佳佳，这是我错怪你了。那该我问问夫君了。夫君这些日子早出晚归，跟我说官署繁忙，没想到是去陪长公主春寿了。长公主，少婷，你结识上长公主了，还陪长公主去春寿了。那个是这样，前段时间公主府失窃，这顺天府的差役在击贼时不慎损毁了古画，我这恰好懂得修复，这就这么认识了。上一世戚少廷结识徽善长公主的时候，已官拜五品，没想到今生留她在顺天府，竟让两人的相遇提前了2年时间。哎呀，少廷真是有本事啊！原来是这样，那修好了画，公主赏识你，大可以赏你银子，或者直接提拔你皆可。为什么要冒着获罪的风险带你去春寿？我这薛氏，你是不是就是见不得少廷好？长公主肯带少廷去春寿，那是抬举他，看重他，是少廷的机缘，偏偏你还在这里问来问去。再说，长公主身份尊贵，想干什么，难道还要你薛氏同意不成？婆母说的对，我与长公主云泥之别，那儿媳便不问了。哼，少廷几日没回来了？3日了，居然在公主府待了3日了。好，好，好，说不定啊，将来我还多个公主儿媳妇儿呢。对了，我这个月的人参呢，薛氏送过来没有？还没有。这个薛氏一点小事都办不好。你去问他要来。是。太太，大奶奶说往后您的人参都没有了啊？什么？约4的千亩良田，务必赶在春种之前全部种上麦子，还有我们自己的庄子也都吩咐下去，今年只种麦子。大奶奶，今年是丰收年，粮食卖不上价的。现在是卖不上，可到了年底就会迎来10年难遇的酷寒，到时候河道冰封，南方的粮船过不来，粮价和棉价都会疯涨。我自有我的原因，去做吧。是。薛氏，我的人参呢？薛氏，我的人参呢？婆母，你的人参我为了祥瑞，你忘了？那你可以再给我买一支啊！哎呀，今年是丰收年，我的粮铺亏了不少银子，实在是买不起1000两1根的人参了。什么？那我怎么办？我的身子可是每个月都要吃1支人参的。婆母，那在我嫁进戚家之前，你是如何办的？如今便怎么办吧。不过长公主身份尊贵，又如此赏识夫君，
也许看在夫君的面子上，愿意1个月给你1只人参呢。儿媳要去领诰命文书了，便先行告退。你这个贱妇，仗着自己是3品命妇，我打不得也骂不得。谁不知道她有的是铺子，随便卖一间都够我1年的人参钱。皇上还赏了那么多黄金和绸缎，这就是见不得我好。气死我了！折明月春庭气，这听起来像风月话本。皇上原来也看爱情故事啊？哦，皇上原来也看爱情故事啊？去，给朕倒杯茶来。你在看什么东西？看得如此入迷，给朕也看一看。这，就这些个书生小姐的庸俗故事，你竟然看得如此忘我。这些书生们爱慕女子，竟是先从花前月下开始吗？牵牵小手，讨论诗词，两心相知，卿卿我我，最后才是床子之事。这样的画册子，你再给朕多买些回来。老奴遵旨。这些都不是朕的，这是从甘松手里没收的，还没来得及扔。等等，要不我们先看看诗词歌赋，看看月亮啊？方才那些诗词，你更喜欢哪一句？方才那些诗词，你更喜欢哪一句？妍妍。我最喜欢江南好，风景旧曾谙。日出江花红胜火，春来江水绿如蓝。能不忆江南？你想家了？有一点。皇上，你知道的，我是在江南长大的。为什么去行商？我爹是江南富商，生意越做越大，便带着母亲和我来到了京城。可惜没2年，他就病逝了。我母亲私欲成狂，没过2年，也跟着去了，就留下我一个孤女
和硕大的家业。上一世我死后，那些财富也不知道便宜了谁。都过去了，你已经不是13岁那个无依无靠的小女孩了。现在有朕在，谁要是敢欺负你，朕诛他9族。皇上，你是怎么知道那时的我是13岁？朕富甲天下，天下的事又有何事是朕不知道的？时间不早了，咱们早点休息吧。好了，乖，睡吧，我抱着你。他说的睡，真的就只是睡觉？可是明明一开始召我入宫，图的就是我的身子，为何又偏偏忍着？难道他对我……薛家言，你在想什么？他是皇帝，95之尊，怎么会对你一个妇人动心？快睡吧。天亮了。自重生后，这竟是我睡得最安稳的一晚。醒了？哎，皇上，皇上，臣妇做了一个梦，梦到今年冬天异常寒冷。做梦岂能当真啊？况且民间都传梦是相反的，你梦到了天寒，那就证明今年一定是一个暖冬了。可是臣妇这个梦特别真，梦里面大雪漫天了整整1个腊月，满街都是冻死的人，5成兵马司拉着冻得硬邦邦的尸体，一车一车往城外送。边境的异族冒雪送信，说军营里士兵冻死冻伤数之不尽，鞑靼趁机进犯，边关失守。可惜没送到，异族也冻死在了路上。皇上，这个梦太真实，也太细节了。难道是上天的警示？臣妇也是如此想的。许是这阵子我经常伴驾，上天才借我之梦警示皇上，不然为什么受伤的祥瑞偏偏被我碰上了？你说的对，无论这个梦是否是真的，防患于未然总是没错的。妍妍，你才是朕的祥瑞。是吗？我替我娘给你问声好。每次从宫里回来，她都仿佛更娇媚了几分。纵然徽善长公主盛装华服，精心装扮，也不及家家素面朝天、清水芙蓉般动人。薛氏，还不快给长公主见礼！臣妇见过长公主殿下。大胆！长公主让你起来了吗？以下犯上没有规矩，还不重新给公主殿下见礼？臣妇见过长公主殿下。哼！我得想个办法，不能坐以待毙啊。
少廷，你不介意本宫教你夫人规矩吧？公主殿下肯提点她，这是她的福气。佳佳待我真心，却始终不能让我加官进爵。想来皇帝也只是贪恋她的美色，从没有真正将她放在心上。倒是长公主已经答应了，会助我在仕途上更进一步。一介卑贱妇人也配和公主殿下抢男人？殿下，您的茶凉了，奴婢去给您换一壶。放肆！谁准你？放肆！谁准你？你好大的胆子！我乃陛下亲封的三品书人，不久前又因为救治祥瑞立下大功，陛下亲口夸赞我机敏仁善，护国之气宇。公主殿下堂堂皇室宗亲，金枝玉叶，想必不会因为这点鸡毛蒜皮的小事就刁难有功命妇。此事若是传出去，旁人怕是会非议公主殿下心胸狭隘，小肚鸡肠。我看定是你这个奴婢越俎代庖，想陷公主于不义。公主殿下，您应该不会怪臣妇教你的奴才规矩吧？哼，当然不会。越俎代庖的东西，还不赶快给薛淑人道歉！对不起，薛淑人，是奴婢擅作主张。小小心，小小心。好了，薛氏，一点小事你要闹成这样。对了，你看看，这是长公主殿下送我的人参，比起你买的，品相如何？公主殿下出手阔绰。那当然，公主殿下是金枝玉叶，皇家贵胄，眼界气度都不是你能比的。这支人参起码有上百年的年份，品相罕见，千金难求。不像有些人身份不够，就算捧着银子都买不来这样的好东西。哼，婆母说的对，儿媳本来满心担忧，如今有了公主送的人参，那儿媳也便放心了。想来如此品相的人参，以后每个月公主殿下都会送来一支，对吗？什么？每个月？薛氏，你未免也太贪心了吧？公主殿下难道不知道，以我婆母的身子，每个月都需一支人参补气养肺啊？难道这公主殿下送的人参只有这一回啊？婆母，这可如何是好？贱妇，她竟敢挑拨我和公主殿下的关系，这个薛氏留不得。太太的意思是要对大奶奶下手？哼，薛氏霸占着正妻之位，公主殿下怎么可能给少廷坐享？正好长公主在府上用膳，我要让薛氏身败名裂，一纸休书，扫地出门，也好让公主看看我这个当婆母的诚意。大奶奶，大奶奶，您快来看看吧，堂姐哭着喊娘，怎么都哄不住啊！堂姐儿，娘来了！堂姐儿，堂姐儿。奶娘，你不是说堂姐？太太，
都按照您的吩咐办妥了。等会儿当着所有人的面被发现你和小厮勾结，你就算跳进黄河也洗不清这肮脏的身子。走。小美人儿，哥哥来了。大爷，长公主殿下，奴婢这就进去把堂姐的画取出来。她画了好几个时辰，就想给公主殿下品评品评呢。哎呀，里面这是在干什么啊？我怎么听着像是大奶奶的声音啊？少廷，这在里面的也不一定是薛氏，可能只是个误会呢。不可能，佳佳那么爱我，怎会和别人在旁照？但万一真的是他，若真的是他，我定休了这贱人。夫君要休了谁？该不会是我吧？你怎么在这儿？小小姐，奴婢陪您出去玩好不好？我不在这儿，那我该在哪？那里面，这房间里是谁？进去看看不就知道了。我也想瞧瞧，究竟是谁这么胆大包天，竟然敢光天化日之下在我女儿房中苟且。小美人儿，哥哥来了。太奶奶，接下来我们该怎么做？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这么大年纪了，臭不要脸，伤风败俗，真是淫乱，太恶心了。我没有。少天，替娘解释，今天的事是薛氏，是他。少天，你替娘解释，今天的事是薛氏，是他。大人，不好了！云阳伯父来报，说二姑娘怀了身子，又和其他几个妾室厮打，被推背小产，人没了。这夫人这是经过几番经济之后，又遭受重大打击，以致急火攻心，引致了中风之症啊。后续就好生休养吧。多谢大夫，慢走。
恶心死！公主，这老妇品性淫贱，如今中风后污秽不堪，满身狼藉。您是金枝玉叶，这般阿杂之人，哪配您取尊来看？误了您的眼。少廷样样都好，怎么就摊上这么个丢人的娘？命在床上也好，省得真要每月给她一只人参，这老妇也配。本宫先回去了。江某不幸，让公主见笑了。公主慢走，少廷今日心绪不宁，便不送了。这就是你心心念念的公主心。你还有脸叫？我齐少廷怎么会有你这样不知廉耻的娘？你就这么来不及，这么想男人？要不是你，长公主要怎么看低我？外面的人要怎么戳我的肩骨？少廷，皇母这边一切有我，你还是先去处理倩蓉的后事吧。早知道二妹会小产大出血，当初我就不应该提议把她送去云阳伯府为妾。这怎么能怪你呢？说到底，还是娘妹教好她，才让她咎由自取。佳佳，这个家幸亏有你。大奶奶，太太要怎么处理？婆母，求你了，不要带走堂姐，求你了！别叫我婆母，勾引皇帝的骚狐狸！夫君，你这种淫贱的女人，不配当堂姐的娘。她以后就养在我娘膝下。走，娘，堂姐，不要！我世袭3年，既然他不知感恩，那后半辈子就一直瘫在床上了。大奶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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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饶了老奴吧！都是太太让老奴害你的。大奶奶，奴婢知错了，奴婢再也不敢了。发脉出府。是。大奶奶，大王的养育我，大奶奶。大奶奶，大爷生性凉薄，如今又和长公主打得火热，咱们是不是要早做打算？不急，他毕竟是堂姐儿的爹，他若死得不好，恐怕会影响堂姐儿的名声。戚少廷这个人，活着只会卖妻求荣，那死了，我就要他封妻荫女。今年冬天就有一个机会。今天真是古怪，刚入冬就这么冷，真是冻死人了。我听说边关都下起了大雪了，幸亏皇上英明，顶着群臣的压力减免了农税，鼓励大家种植棉花。运往边关的棉甲已经在路上了，百姓啊都在赞美皇上呢。来了，坐。我给你准备了礼物。礼物？多亏了你，朕才能提前准备，否则这个冬天不知道多少百姓会冻死。守城的士兵会挨着冻戍守边疆呢。
能改写上一世的人间惨状，也不算白重生一回。只可惜做梦预警太过离奇，朕没法宣告天下，更不能给你实质的奖励。所以皇上才送了我这个。我早就准备好了，你打开看看，喜不喜欢？手镯看起来不像是内造之物。这并非内造，也不昂贵，它是我母妃留下来的。看来爷爷是一点也不记得这个镯子了。想必你听过我母妃的事吧？她是个宫女，被我父皇宠幸，生了我才能够晋升，有了名分。这镯子你如果不喜欢，那就喜欢，很漂亮。太妃娘娘的眼光很好。很衬你啊。那我要怎么谢谢皇上呢？又来，妍妍，这里是御书房，要不你陪朕看会折子？朕命甘松搜集了无数画本，书中但凡圆满结局，皆取于男女之间的两情相悦；若只是贪恋床子之欢，多半落得凄凉收场。这半年，皇上和我花前月下，游湖赏景，还记得我的小日子，为我喂药暖服，无微不至。偏偏一到关键时刻就停下，会和戚少廷一样，不行了吧？我就不信这样你能忍得住。妍妍，皇上，这里是御书房，臣妇陪您看折子。妖精！你现在胆子越来越大了。好像是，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竟然一点也不怕他了。皇上不喜欢？喜欢。朕喜欢看你的笑，更喜欢你放肆的样子。还叫我皇上啊？叫我的名字。
江璇。再叫一遍。江璇。答应朕，以后都这么叫我。好。对了，朕的生辰马上就要到了，要不你送我一个生辰礼物？生辰礼物？江璇坐拥天下，想要什么没有？这个礼物可不好找。母妃，希望我别像娘一样，半辈子等着一个爱我的男人。若你遇到了自己喜欢的人，把这个镯子送给他。娘祝福你们相知相许，白头到老。母妃，你要是不喜欢，那就……喜欢，很漂亮。太妃娘娘的眼光很好。拜见长公主。薛氏，你怎么会在宫里？还在御书房外面？回长公主殿下，是皇上宣薛淑人进宫问话。他有什么可问的？薛氏，少廷与我两情相悦，你可知道？自然。夫君昨日刚刚升任顺天府通判，短短2年连升2级，能得公主的青眼是我们的福分。你算什么东西？你知不知道少廷对我有多温柔，多尊重？因为本宫是金枝玉叶，他不愿亵渎本宫，宁愿忍到洞房花烛的那一夜。你笑什么？我是在开心呢。夫君常常夜宿书房，夜夜清寒，臣妇盼着有妾室进门，好好伺候，为我这个主母分忧呢。大胆！长公主金枝玉叶，你竟敢妄想让公主做妾！哦，臣妇可没有妄想，这是大眼的法令。公主若是有异议，您大可以回御书房，请皇上评评理。皇上和我这个皇姐本也不亲近，西山春手之后，更是和母后师徒水火，又怎么肯帮我？臣妇告退。薛主子真厉害，竟让一向跋扈的长公主都吃了瘪。哼，奴才告退。少廷才华横溢，他一个卑贱的妇人，怎么配得上他？本宫有的是办法让他上位。哼！我是在开心呢。夫君常常夜宿书房，夜夜清寒，臣妇盼着有妾室进门，好好伺候，为我这个主母分忧呢。薛氏说少廷平日住在书房里。你说，一个男人在成亲前不愿碰自己心爱的女人，那是真知重之。那为什么连自己名正言顺的妻子都不碰呢？
莫非？不会的，不会的，不会的，一定不是本宫想的那样。百家，立刻去西府。少廷啊，恭喜你啊！短短半年时间又升了一级啊！少廷年少有为，前途无量，这日后可别忘了我们这2个同僚啊！放心，来干，来干！少廷啊，你可真是让咱们兄弟2个羡慕啊！自己有本事不说，就连嫂夫人都是个漂亮的美娇娘，是不是？何止嫂夫人呐，你忘了还有长公主殿下。少廷在家中有如花美眷，在外还有公主相伴，这简直就是独享其人之福，羡慕旁人呐！对呀，对，羡慕不已。有我在享其人之福，世界上2个女人我一个都睡不了。我的身体到底怎么回事？吃了那么多补药也不见好转，难道是佳佳给我下药了？夫君，怎么了？不会是佳佳，她心思单纯，毫无城府，说是发现我下的避子子会让她终身不孕，断不会一点征兆都不露啊。没什么，你要是累了，就先回房去休息吧。好戏还没上场，我怎么舍得走？来了。见过公主，见过公主。公主，您怎么来了？少廷待我如此温柔，一定是我想多了，是薛氏这个贱妇误导。少廷，本宫为你准备了礼物。少廷珍重我，我却不能让少廷受委屈。少廷，这是本宫为你准备的美人，让他们好好侍奉你。公主，别了吧！公主，来嘛，来呀，喝一杯。实在不好意思，公主多谢。少廷公子，是贤奴家伺候的不好吗？少廷公子，过来嘛。若是我错怪了少廷，这2个美姬也算给了少廷补偿。你不是放肆！本官乃朝廷命官，岂容你们胡言？我只是近日感染了风寒。我们自然能分辨得出。姐妹们，你们说是不是呀？就是啊。哎呀，少廷，哎，你不是左拥右抱，坐享其人之福的吗？公主，公主，公主，走，公主，公主，不是这样的，你听我解释。戚少廷，你这个不举的太监，竟敢戏耍本宫，羞辱本宫！你就是想让本宫成为一个彻头彻尾的笑话吗？不是这样的，公主，我是太倾慕你了，所以我对别的女人才没有感觉，公主。竟然还敢骗本宫！我心心念念为你谋前程，还送这些美女给你，你竟然2个男人都不算！太监、阉人，不行的东西！来人，给我打！公主，原来是这样。我认识他叫齐少廷，刚升了顺天府的通判，居然不是个男的。这长公主也是蠢啊，叫人耍的团团转，不要命了，真是。把他送去，给我邮解！本宫要让他身败名裂。走。夫君，公主息怒呀！戚少廷，给我下避子粉的时候，你可想过会有今天？爷爷，你皇上是奴才，薛主子还没到呢。
把东西帮我拿一下。哎，稍等啊。皇上，这一回是宫女在外面扫地。那边扫干净一点啊！是，我现在就去。注意一点。是啊。张公公，朕不是说过吗？让外面的人出去。皇上是要我走吗？皇上是要我走吗？那我走。你出去。哎，是。我怎么舍得让你走啊？我的生辰礼物呢？在这里。我特地问了张公公，他说太妃娘娘喜欢梅花，皇上也喜欢梅花，所以我亲手画了这一幅寒梅图。皇上富有四海，什么样的好东西没见过，所以我才想着亲手画一幅画。皇上若是不喜欢，那我……谢谢你，朕很喜欢。皇上喜欢就好，我画了整整1天呢。小的时候，我和母妃在冷宫里，什么都没有。一到冬天啊，煤炭、煤艺，我和母妃就冻得手脚生疮，痛痒起来我哭个不停，母妃便去院子里摘一枝梅花回来哄我。那哄得住吗？能哄得住啊，那个时候我才4、5岁呢，所以看到梅花我就会想起他。妍妍，谢谢你的礼物。我只知道江璇从小在冷宫长大，却从未想过冷宫里竟是这样的凄凉。皇上，都过去了。皇上，都过去了。这个吻是不是说明妍妍的心里有我呢？哎呀，皇上，您这临摹的是薛主子的画吗？啊，那这2盘墨是？是朕和妍妍。皇上的画技果真是惟妙惟肖。好了吧，朕的画技如何，朕自己心里清楚，用不着你违心的夸我。再说了，这宫内又没有夫子，朕的画技就算再差又怎么样啊？是。
不好了！皇上，顺天府来报，河道冰封，南方的粮船难以北上，这消息现在都传开了，城内的百姓惶恐，怕是要出乱子了。没来呀！这百姓是没有起乱，这事儿这时候疯了，怎么办呢？陛下，消息一出，粮铺的价格飞升，一时一价，等百姓家无米，恐怕会引起祸患呐。陛下可以严令粮铺哄抬粮价，那也是杯水车薪。梁生手中的粮食总有卖完的时候，怕是撑不到河道恢复，粮船恢复运输啊。传朕的口谕：第一，令顺天府严查粮库，严禁哄抬粮价，若发现囤积居奇者，一律罚没粮食，杖责治罪。第二，开长平仓，以平价兜售粮食，解百姓燃眉之急，安定民心。第三，暂停漕运水运，以陆运加急运粮，务必在1个月之内将粮食送到京畿各地。臣等遵旨。陛下，长平仓中的储备粮储备不足。混账！陛下息怒。我大燕连续数年风调雨顺，其中粮仓储备早已溢出，如今你告诉朕，仓中已无粮。你这个混账，你究竟贪了多少？陛下息怒。陛下，三品书人薛家言请求觐见。妍妍这是来做什么？而且是让张洪宝当堂请见。宣。是。宣三品书人薛家言觐见。陛下正处在震怒之中，这位薛书人来的可不是时候。是吗？这朝堂议事何等机要，薛书人贸然觐见，实在不合礼制，毫无分寸。臣父薛家言叩见陛下。平身。陛下，臣父手中囤粮8000担，可解京中粮危。这8000担！臣父手中囤粮8000担，可解京中粮危。这是8000担解决问题，这下好了。薛书人，你说什么？你说你有8000担粮食？正是。你确定是8000担？你可知道这个数量足足相当于1个半长平仓啊！就是，自是确定的。御赐的1000亩良田，务必赶在春种结束前全部种上麦子，还有我们自己的庄子也都吩咐下去，今年只种麦子。大奶奶，今年是丰收年，粮食卖不上价的。现在卖不上，可是到了年底就会迎来10年难遇的酷寒，到时候河道冰封，南方的粮船过不去，粮价和棉价都会疯涨。我自有我的原因，去做吧。是。陛下，臣父手中囤粮，愿尽数捐出，交给陛下调度，以解粮荒之危。你真的愿意全数捐出，分文不取？臣父愿尽绵薄之力，助陛下安定京畿，为君分忧。哎呀，太好了，真是太好了，太好了！梁威可解矣啊！是啊，薛书人此举可有益于是雪中送炭了。哎，一介女流竟有如此胸襟与大义，令人钦佩呀！哎呀，是啊，是啊，是啊。妍妍，这样的你，朕如何能不心动？那朕就先替京畿的百姓，将这8000担粮食先收下了。
薛书人赠粮有功，深明大义，疏解国难，乃天下女子之表率。传我的旨意，特封你为2品诰命夫人，赐诰书，赐金册，赐黄金万两，赐免死金牌。臣妇薛家言，谢陛下隆恩。薛家言，是不是你？是你给我下药，杀我不绝？当然不是了，我怎么会这么做呢？因为你嫉妒，你不希望我跟长公主在一起。她进门，你失宠，更怕我介意你的身子不干净。不然，你为什么能一次又一次的晋升诰命，立下那么多功劳，却偏偏不分给我，不为我请功？少廷，你冷静一点。谁说我没有为你请功的？我刚刚请皇上封你为红龙寺少卿。什么？佳佳，你真的为我请功了？皇上封了我从5品的官。我听说边关打了胜仗，我们有棉衣赶走了犯边的达达，达达派了使节团来京求和，已经在来的路上了。佳佳，你为我求这个官职，是想让我出京迎接使团？还不是你的事情，闹得全京城人尽皆知。接待使团，正好避避风头。哎，佳佳，你不仅为我求的官职，还考虑的这么周全，我这还误会你。哎，我真是罪该万死。佳佳，我到现在才知道，这个世界上对我最好的人只有你。我发誓，我七少天子胜绝不负你，如为此事不得好死。你当然会不得好死，好好品尝我为你设计的死亡吧。报！启禀陛下，达达使团包藏祸心，暗中密谋，公宴之上行刺陛下，妄图搅乱朝纲，动摇国本。幸得红龙寺少卿戚少廷及时察觉，揭破奸谋，率人将达达使团尽数围歼于京郊驿站。只是激战之中，戚少廷一时殉国，与达达逆贼同归于尽，遗体如今停放在京郊驿中。这是好。戚夫人，戚少廷的尸体就在里面，请节哀。多谢。佳佳，真的是你，你是来救我的，对不对？我就知道你这么爱我，一定会冒险来救我的。快！佳佳，你别吓我，你快给我送吧。我是少廷，是你的夫君啊。夫君？哎，你配当我的夫君吗？我把自己的妻子牵手送上别的男人床的夫君吗？不是，我那也是。你闭嘴！你的谎言我已经听够了，不如你来听我说说，你猜猜你是怎么被绑到这里的？难道是你？有人在我桌子上放了一封信，信上说达达使团密谋刺杀，送了我滔天的功劳。后来在达达的乱斗中，我被人打晕了。难道是你让人这么做的？不对，怎么可能会有这么大的能力？再说，什么人会为你做这样的事？我会。周子舒，夫人，子舒幸不辱命。
距离秋闱还有3年，这袋银子应该够你在京城租赁一间宅院，准备考试了。姑娘是？上一世周子舒因家贫错过了本届秋闱，待到3年后复考，又被早已身居高位的戚少廷打压，落得个名落孙山的结局。这一世没有戚家人害我期待着你一飞冲天。这是你？恭喜新科状元周大人。多谢。夫人见外了。当初若没有夫人的字条，我不会看清戚倩蓉的真面目，只怕娶了恶妇，家宅不宁。若没有夫人的银两资助，我更不会考中状元，有站在这里的机会。您对我的恩德大于天。奸夫，金荣竟是你害的！亏我一直以为你一心为我兄妹筹谋。那你不如再猜猜，你娘是如何身败名裂又中风，而你又是如何不举，沦为笑柄。奸夫，你这个奸夫，害我全家，你不得好死！你以为你是个什么好东西？宫里回来那天晚上，就该一根绳子吊死你自己，那才叫保存名节，那才叫知道廉耻。可你呢，还他妈有脸活着，还有脸埋怨我？我呸！你在那个男人身下承欢的时候，你怎么不去死？你已经被别的男人碰了，身子脏了，你该死！你他妈该死！你他妈该死！我该死！那你爬上长公主床的时候，你怎么不去死？你妹福美狗和婚前失贞的时候，你怎么不让她去死？你娘和小厮苟且，身败名裂的时候，她怎么不去死？让我失节的人是你，如今又想用节字为道，反过来逼我去自强。戚少廷，这天下无耻之人我见过许多，但像你这样要当婊子又要立牌坊，那是头一次。我告诉你，你休想用贞洁束缚我，这把刀伤过我，也害过天下千千万万女子的命。如今我不认，我的命是我自己的，我是干净还是肮脏，轮不到你来评判。反倒是你，等你下了地狱，你再去和阎王好好悔过。我错了。我们还有女儿，看在唐家人的份上，也别烧。你的死会封妻荫女，让唐家成为功臣的女儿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今红龙寺少卿戚少廷于京郊驿站歼灭鞑靼逆使，洞察奸谋，消弭巨患，舍身取义，以身殉国。朕闻之痛惜，赐厚葬，谥忠烈，封其遗孀为一品诰命夫人，遂己奉养，终身优恤。封其女为献君，赏田宅金帛，以慰忠魂之后。
妍妍，你可愿进宫？进宫？进宫为妃。你的死会风轻阴雨，让堂姐成为功臣的女儿。姐夫，你只是个替身，不会有好下场的。将军对我太好了，好到仿佛深爱着我，我险些忘记了自己只是一个替身。妍妍，皇上，现在这样不好吗？你想我了，就招我进宫。若是有一天厌了我也有自由，想走就走，想去哪儿就去哪儿。你要走？你要去哪儿？你要走？你要去哪儿？江轩，就是因为你的紧张，你的深情，我都忘了自己的身份，就误以为我们之间有爱情。你告诉我，你要去哪儿？不是说现在，还是说将来？倘若有一天，我应该想回到江南，皇上，你知道的，我最回忆的都是儿时的江南，反而京城没什么值得留恋了。你知道的，我最回忆的都是儿时的江南，反而京城没什么值得留恋了。原来在他心里，竟对我没有一丝留恋。皇上，奴才不知您和薛主子之间发生了何事，但奴才瞧见薛主子走时神色郁郁，心绪极差，而如今您又在这里独自伤神。你说他心绪极差？是，奴才觉得您心里真是有他，就去追他，留下他，告诉薛主子，苦果亦是果，不甜也解渴。您和薛主子肯定能始于替身，终于爱情。替身？什么替身？替身？什么替身？就是赵静书啊。赵什么？他是谁啊？啊，这皇上就是您的心上人呢，赵静书啊！您从冷宫被接回来那一年，一眼就看中了他，把他从最底层粗使杂役破格提升了掌事姑姑。后来他生病没了，奴才还见过您夜深人静拿着他的画像睹物思人，那画一看就是您亲手画的。你说的是抽屉里那幅画？啊，难道说那幅画不是赵静书啊？您这些年不提他，根本不是伤心欲绝，而是不记得了，不在乎。皇上加油！妍妍，等我，等我为你解释一切。我是他心上人的替身，这不是早就知道的事吗？我为什么会这么难过？薛主子，啊，我看您脸色不太好，要不奴才选个太医给您瞧瞧。不必麻烦了。薛氏，你怎么又进宫了？还是皇上身边的甘松小公公陪着？该不会是来勾引皇上的吧？该不会是来勾引皇上的吧？什么？那是皇上寝宫的方向，你为什么会从那个方向过来？我乃陛下亲封的一品诰命，你什么身份也敢质问我？
哼，薛氏，你还真是有手段。你这告命就是勾引皇上封来的吧？戚少廷刚死，你就迫不及待地爬上龙床，怎么？你以为成了寡妇，就有机会进皇上的后宫了吗？你还不知道吧？我这个皇帝可是有一个心上人。现在看来，你倒是和这个宫女有7、8分相像。他怎么和人家比呀？虽然那个宫女身份卑贱，但好歹干净啊，不像有些女人被男人睡过了，连孩子都生过了，还妄图攀龙附凤。哼，一个上不了台面的残花败柳。你敢打我？我有免死金牌，就算是要你死，又如何？你别太得意，你不过是一个替身，一个寡妇，皇上早晚会厌了你。谁说他是替身？参见皇上。没有替身，没有别人，由始至终，朕心里喜欢的人只有你。没有替身，没有别人，由始至终，朕的心里只有你。那幅画像，那幅画像上的人也是你。你知道吗？其实，自从朕11岁遇到你，我就已经喜欢上你了。无论你是否嫁作人妇，是否有孩子，我心里只有你。这偌大的后宫一直空置着，就是因为在等你。轻声吻过你眉目，是我的救赎。夜哭，握过你手心纹路，风雪不冷酷。妍妍，你愿意嫁给我？我凝眸，是我曾重生的一幕。惠善姐姐，你听见没有？皇上他说什么？他要娶一个寡妇。皇上，你疯了吗？薛氏不过是生过孩子的寡妇，她怎么配？住口！朕要娶谁，轮得到你们来指挥？传朕的旨意，从今日起，李瑶县主不得踏入宫内半步，而长公主除去慈宁宫成婚定喜，其余时间你敢不得入内。怎么扔了？都怪这幅画，差点让你我之间造成了误会。以后你陪在我身边，我日日夜夜都守着你，再也不用睹花思人。那你说说，11岁那年，你是在哪里遇到的我？那你说说，11岁那年是在哪里遇到的我？那一年，母妃，母妃，若你遇到自己喜欢的人，就把这个镯子送给他。母妃，娘祝福你相知相许，白头到老。我是宫前曾去过一次，还没死。那里的梅花真美。
妃，您的骨灰就葬在这里，年年都能看到寺里的梅花，你喜欢吗？你怎么了？我娘死了，从此以后我就是孤儿了。我娘也死了，我爹不理会我，我和孤儿也没什么分别。我要回家了，我的家回去晚了就进不了门了。你的家听起来好严。寥寥一生有几何？风起萧瑟，弟弟，如一曲诉你的镯子，谢谢你，因为遇见了你，我不再那么害怕了。你也要勇敢，我们都会长大的。所以那年在寒梅寺遇到的弟弟是你。是，那时你告诉我，我要勇敢，我们终会长大的。后来我在冷宫的日日夜夜，就是靠着这句话熬了下去。16岁那年，我出了冷宫，做的第一件事就是派人找你。没想到你已经嫁为人妇了，我只能远远的看着你，把你的样子画了下来。那赵静书呢？谁？你的心上人。那是一个误会。当时看到一个宫女在被欺负，长得和你有7、8分像，我便顺手救了她。后来有人又看到了那幅画，错把她认成了你。妍妍，我自始至终只喜欢你一个人。深秋霜降那天，芒草染白山边，又是谁孤岛走远？妍妍，妍妍，太医，太医！怎么样？他为什么突然晕倒？恭喜陛下，贺喜陛下，薛主子这是有喜了。人啊，一言一语，一切都随风。想问你，为何还这般心痛？与江璇纠葛两世，前世我满心对他都是误解，却从未想过，原来从一开始，他放在心尖上的人，就只有我一个。混账！没想到他竟然真的想把那个寡妇立做皇后，还为了这样的狐妹子，如此折辱你和瑶儿。母后，您一定不能让薛氏入宫，她这种才华败了下贱之躯，怎配当一国皇后啊？哼，哀家当然不会允许。若是连薛氏这样的女人，哀家都拦不住，那以后在宫中，哀家这个太后还有何威望可言？薛氏，你区一个贱妇，却处处与本宫作对，本宫都要看看母后出手，你要如何应对。太后娘娘，长公主殿下，不好了，慈宁宫被禁军包围了。啊？什么？什么？皇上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你还把母后放在眼里吗？母后，王姐，户部侍郎
贪赃枉法，显致金鸡无良，引起民怨。朕已经下旨查抄李家，全族流放。李家可是哀家的母家呀！所以朕并没有赶尽杀绝，只是流放而已。母后大可以去护国寺为母家祈福。你当真要软禁哀家？朕最心爱的女人怀孕了，朕不希望后宫有任何的麻烦，更不希望有人在她的孕期添堵。朕最心爱的女人怀孕了，朕不希望后宫有任何的麻烦，更不希望有人在她的孕期添堵。好得很！真没有想到，我们江氏一族居然会出了皇帝你这样的痴情种。她是一个生过孩子的寡妇，怎配母仪天下？群臣也不会答应的呀。这些就不劳皇姐费心了。朕的皇后解良威，顾祥瑞，建奇功，扶大夏于将倾。这天下的百姓，谁不称赞一句“巾帼不让须眉”啊？我朝的女子，又有哪位不靠丈夫的官位，只凭自己就谋取这一品诰命的？有吗？你们放心，封后大典将在3月以后举行，满朝文武无人反对。来人，送母后去护国寺敬礼。至于皇姐，如此行事，就一起随行吧。但是终身不得离开护国寺半步。公主，你慢点儿。大公主，你慢点儿，别摔着。思雨姐姐，我娘在哪？大公主，您忘了吗？今儿是娘娘的封后大典，来，奴婢带您去观礼。走。这一世，权势、宠爱、滔天的富贵，我全都得到了。这一世千万纠结，触动了心弦。下一世不知可否再见。留一片刀疤纪念，鸦雀浮生缘眉不见，还有我的思念。一寸土，一年木，一花一树一滩土，情始终，爱偏开在迷途。皇后娘娘千岁千岁千千岁。